大家好，欢迎来到阿鹏频道。今天我们继续来追踪陈立人杀妻案的最新进展。美国当地时间7月7号，也就是北京时间昨天晚上，加州圣克拉县的法院再次开庭。这次并不是正式的审判，而是一场听证会。重点在于检方和辩方交换证据，为之后的正式审判做出准备。但是就在这场听证会上，陈立人再次做出了2个极具争议的操作，再次引发了所有人的愤怒。首先，他公开宣称不认罪。面对如此惨不忍睹的杀妻指控，面对几乎铁证如山的证据链，妻子的尸检报告写满了挣扎与痛苦。警方当场拍下了陈立人满身血迹、手掌红肿、面无表情的画面。可就是在这样血迹斑斑的真相面前，陈立人竟然还能挺直腰板，当庭否认所有的指控，拒不认罪，没有一丝的愧疚，没有一句道歉，只有冷漠。更令人愤怒的是，根据现场旁听人士透露他不仅没有悔意，反而发福明显，整个人比被捕的时候更加圆润，精神饱满。这不仅让人发问，陈立人到底还有没有一丝良知？杀妻之后的这些天，他有反省吗？他有赎罪吗？都没有。这一刻的陈立人像极了一个享受着特权的囚犯，面对着被殴打致死、冰冷地躺在地板上的妻子，陈立人甚至不愿意承认自己曾经动手杀过人。他的悔意和良知到底去哪里了呢？天使已经离去，恶魔还在人间。陈立人这个精致的利己主义者，要剥夺的不仅仅是受害人的生命，连他死后应该得到的正义都不放过。其次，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个细节，一个非常关键，但是很多人都可能没有留意到的细节。陈立人在这次庭审当中主动放弃了美国宪法赋予他的权利 Speedy Trial。 这可不是一句废话，我们来看看它究竟是什么。 Speedy Trial 是美国宪法第6修正案明确规定的，被告人有权要求法院在合理的时间内审理自己的案件，以防止被无限期的关押拖延，保证证人的记忆是鲜活的，防止司法程序被故意的延后。然而陈立人的犯罪地加州法律更是做了细化的规定，像谋杀一类的重罪案件被告可以要求法院在检方正式起诉之后的60天内开庭审理。但陈立人不但没有要求法庭快速审理自己的案件，反而主动放弃了。这说明了什么？说明了他和他的豪华律师团队压根儿就没有打算正面的对抗证据，没有打算解释真相，只是要玩时间战术，试图上演一场利用精神疾病来脱罪的剧本。拖延1天，陈立人就能够多一分准备；拖延1个月，陈立人的剧本上就能多写几笔，为辩护制造疑点，博取陪审团的同情，从而减刑甚至逃脱法律的制裁。这不是悔改，是彻头彻尾的冷漠算计和策略的拖延。一个清华、加州名校毕业的姑姑高级工程师，不是想着如实的面对自己的罪行，而是绞尽脑汁，公然试图在所有人的眼皮子底下拼命的去钻法律的空子，玩弄法律的漏洞，逃避自己应负的责任。那么这么一份写满了丑陋人性的精神病剧本是怎么写出来的呢？又能不能最终让陈立人成功的脱罪呢？接下来阿鹏就和大家深入的探讨一下。案件刚刚发生时，陈立人的父亲一位传言在中国某大型的空管局任副局长的高干，第一时间就带着3名红圈律师飞往了美国。大家可能不了解什么是红圈律师呢？在中国红圈律师是那些只服务于有钱人，服务于高净值客户，只打大案要案，按分钟计费，人脉和影响力一应俱全的顶级律师。这样的律师，普通的家庭请得起吗？不可能。想想受害人于宣一的父母，连赴美的签证到现在都没有办下来，这是多么的讽刺和无奈的现实。就这样，陈立人的父亲率领着豪华的律师团队来到美国之后，迅速通过国内红圈律师的人脉关系，直接对接上了美国专打无罪辩护、家庭暴力减刑的顶级律师。这些律师非常的清楚，案件的证据铁板钉钉，尸检报告残忍无比，要想让陈立人活下来，唯一的出路就是3个字：精神病。于是我们所有人都看到了这些案件从一开始就充满了预谋脱罪的色彩，刷新了公众的认知下限。
案件发生以后，陈立人的家庭第一时间就开始在网络上放风，说他的外婆有精神病，母亲有精神病，整个家族都有精神病。随后，陈立人更是以精神状态不稳定为由，反复的拖延出庭的时间，从原定于2月的听证会一拖再拖，拖到了6月底，再到7月初。这个时间差就是在给心理专家打报告、精神专家做评估留下了窗口期，摆明了就是要精心的制作陈立人的精神病史和发病的轨迹。这就是中国部分所谓的精英阶层的丑恶嘴脸。当年陈立人之辈靠着精英光环、学历加持、身份红利出国镀金，如今出事了，立马玩起了潜规则、拼爹拼妈、操纵制度，试图一边否认犯罪，一边扮演受害者。而对比陈立人的家庭背景我们再来看一看受害人于宣一。于宣一的父母是东北普通的中学老师。疫情期间，于宣一为爱奔赴，自己的父母连女儿的婚礼都没能出席。而现在他们连赴美的护照都办不下来，只能在遥远的中国通过视频出庭，眼睁睁地看着女儿在法庭上被第2次谋杀。试问这公平吗？这配叫正义吗？那么问题来了，在美国用精神病到底能不能为犯罪人开脱罪名呢？大家知道，美国的司法体系在面对杀人、绑架等暴力刑事犯罪的时候采取的是陪审团制度。最终的裁决不是由法官来决定的，而是由12名陪审团的成员共同来裁定的。这个制度源自英美法系的传统，目的就是为了让普通的公民来判断被告到底有没有罪。而这些陪审员呢，往往会被犯罪人的律师精心的挑选、影响、游说，甚至是洗脑。在开庭前，双方的律师都可以提出有理由排除或者无理由排除某些人选。比如说，犯罪人一方的律师呢，更倾向于选那些情绪细腻、易被舆论打动、同情心泛滥的陪审员；而检方呢，则更倾向于选择那些尊重事实、相信正义、重视法律权威的人选。这个还不是最要命的，最要命的是陪审团实施一票否决制，量刑与定罪必须是陪审团全体的成员一致通过，12个人当中只要有1个人不同意，就有可能导致案件悬而未决、重审，甚至宣判被告人无罪的局面。大家还真的不能掉以轻心，以为这是空穴来风。在美国，靠精神病脱罪的凶手还真的是比比皆是。我们都还记得张莹莹被害案，一个无辜的中国女留学生被美国本土的男子拐骗、杀害、分尸，却因为凶手被判定有精神问题，最终竟然逃过了死刑，只判了无期。再往前追，美国前总统里根的遇刺案，凶手约翰在众目睽睽之下开枪，差点杀死了一国的总统，可最后的判决结果却是无罪释放，理由同样是精神病发作。而如今他已经康复出院，重新获得自由，甚至在 YouTube 上办起了频道，自弹自唱，生活的那叫一个安逸。所以可以预料的是，陈立人的豪华的跨国律师团队会用尽一切手段去打动人心，制造疑点，甚至挑选那些更容易心软、对华人文化和华人社区不了解的陪审员。这不是一次法律的较量，更是一次对公众良知的挑战。从现在开始，由于陈立人的拒不认罪和放弃加速审判，案件最终的审判结果至少还要等几个月的时间。由此我们就来推测一下陈立人案可能的几个结局。一是宣判无罪，理论上虽然存在可能，但是现实上是最不可能的。这需要陪审团12个成员一致地认为检方没有证明陈立人有罪，尤其是在证据确凿、尸检血迹、证人俱在的情况下。但理论上仍然存在可能，只要是具有足够的疑点或者是合理的怀疑。美国永远是一个你想象不到的国家，什么事情都有可能会发生。二是精神病免责，陈立人承认做了这件事情，但是宣称作案的时候丧失了辨别能力和控制能力。如果成立的话，法院会判陈立人无罪，但转而将陈立人送到精神病院。一旦病情被认定为恢复或者稳定，陈立人就可以申请出院或者是保外就医，并非终身的关押。这也就是大家最担心的事情。杀了人进的是精神病院，而不是监狱，治好了还能出来。三是有罪但减轻责任，陈立人被认定为有精神病，但仍然需要对自己的行为负部分责任。故意杀人降格为过失杀人，陈立人会被判刑，但是会被判得轻一点，
或者优先接受精神病的治疗，先在精神病院待一阵子，之后呢转到监狱服刑，后续通过减刑假释、保外就医顺利出狱，过上幸福的生活。4是宣判有罪，终身监禁，这也是大家最关心的问题。如果陈立人的精神病不被陪审团采纳，从而被裁定为1级谋杀罪成立，那么陈立人会不会被判死刑呢？答案是有可能，但是可能性非常非常的小。这是因为美国是联邦制的国家，死刑的适用呢由各州自行决定。陈立人目前所在的加州虽然仍然在法律上保留了死刑，但需要1级谋杀再加上特殊的情节，而且这项制度从2006年开始，实际上就已经不再执行了。同时2019年加州州长签署过行政命令，全面暂停了死刑的执行，并且关闭了死刑的执行设施。陈立人最差的结局就是无期徒刑，不得假释。这意味着他将在美国加州的监狱里面度过余生，不能申请减刑，不能因为表现好就被放出来。做完这期节目阿鹏和大家一样感慨万千，为了一个无辜生命的逝去而感觉到无比的心痛和惋惜。来自中国的精英阶层和权贵家庭们，他们太懂得如何操纵法律，如何表演精神异常，如何运用美国司法制度的漏洞来为谋杀罪争取一线生机了。而这一切靠的不是忏悔，靠的是金钱，是人脉，是背景，是剧本，以及对制度的每一条裂缝、每一个漏洞的熟练的掌握和操作。这不是谋杀之后的疯狂挣扎，是预谋好的另一场的技术性的杀戮。好了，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阿鹏会持续关注陈立人案的最新进展，请大家多多点赞关注，我们下期再见。